大家应该没有尝过这里的蒜吧？一手要强的山东男人。什么玩啊？什么？哦，跳时空了是吧？怎么，你还要剽窃我的创意？成他的吃这么大苦，功劳还被抢了呢。我们来玩一个是谁在说话，规则很简单，每轮有2位声音鉴别者和6位声音伪装者，伪装者需要全程用变声话筒说话，2位鉴别者通过提问判断伪装者分别是谁。谁想做前2位鉴别者？鉴别者是干啥的？鉴别者是鉴别人的者。哦，2个人一起鉴啊？对啊，然后统一给一份答案，对不对？啊，自己给自己的。对。鉴来，我先上去鉴。还有谁鉴？我来，我跟你来，王哥。有。这就是变完声之后的哈。哎，我声怎么这样啊？天哪！来喽，来，我们计时开始。请依次自我介绍，从1号开始。介绍一下你自己。我家只喝养生茶。我家只喝养生茶。我家只喝养生茶。今天结束了，这就是你的自我介绍。这是按号来的是吧？对。2号，不是1号，再多介绍2句，这叫自我介绍啊？你只喝养生茶，没问这个呀？声跟我吃像了，跟她的声音太像了，是个女孩。孙谦。对呀。下一位。2。咱是不是得制造点杂音啥的？我是程程，我是程程。这是2号，多说2句。我刚吃个3头蒜。你今天穿什么衣服啊？粉色。粉色。你平常有什么爱好吗？吃520。原来是真程程啊！下一位。也没那些喝，也没那些喝。这是第3号了吗？请介绍你自己。我是沈腾。3，你叫什么名？沈腾。你叫什么名？沈腾。他叫沈腾。我叫王文颖。你今年几岁？47。47，很了解腾哥。你觉得在座的谁最应该出局？你。谁？你。来，先让他们自我介绍完嘛，好不好？他说他要沈腾。4号。2位老师好，我来自重庆。2位老师好，我来自重庆。这几号？这个换了吗？4号。还是4号是吧？4号。我这玩女。我这玩女。小胡。你管叫贵哥。贵哥。小胡。5号。我叫小红。 5号，你叫啥呀？王婉英，可以叫我布热哥，可以叫我布热哥。这换人了吗？换了。6号，这5号多说2句呗。5号，你多说2句。两斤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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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两斤。 5号最喜欢吃什么？我最喜欢吃鸡凤，鸡凤。什么东西4把蒜。你最多能吃几瓣蒜？
刚才吃了几盘蒜？我们一直吃。6号。什么？他们自我介绍不会说什么的，得让他们唱个歌什么的。从6号开始吧，6号选手，请唱一首你最喜欢听的歌。有风啊，喜悦你，有风啊，喜悦你。谁在做梦？说梦话。5号唱一首。毛驴儿啊，这是几号5号。他走不出那一个圈儿，经历蛤蟆的。毛驴拉磨哈，毛驴拉磨反正是腾哥的代表作，但我觉得好像不像。4号。天我，天我，你的拥抱，是说是成的晚光，被你追绑。是不是4号有点像腾哥哈？你看他唱完就咳嗽了。猜对了，4号是腾哥。3号。将我的过路地狱，让小微微等待的；将我的过路地狱，让小微微等待的。我把音乐开到最亮，就让我洗晒快点，我有那种快音乐。这是晨晨的歌。哈哈哈哈。行，2号。还有的是，亲爱的你，你爸爸在，小心千万年。唱，小心千年，带自走玫瑰。亲爱的你，别爸爸来。别在身边，两个半月，不要清醒。那天所有走个半月。酒店全退房了。别唱了，别换人吧。我当时。现在几号了？1号了。1号了。真的尝一口，尝一口，你说的。行，这孙权没错。那个各自说一句粤语，让我听一下。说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的粤语哈。从6号开始。谁？爱。恭喜發財，係咪？恭喜發財，紅包拿來。恭喜發財，紅包拿來。那都有點虛，好像。
都感觉气虚的感觉。下一位，tổng khí pha tròi tiếp tục 这个范丞丞范丞丞，范丞丞，真係發財，不過馬來。孙谦，行了，就这么地儿吧，行，就这么着了够了，，受够了，坚持不住了决定了。啊！就决定就这么地儿。来吧，1号孙谦，孙谦，我也是孙谦。 2号2号程程，3号小胡，我也是小胡。4号腾4号哥，腾哥， 5号妍姐6 ，6号号小白小白。。哎呀，哎呀，第4个。